捡不完啊，根本捡不完。发财了，发财了！这里全部都是有肉的，哈哈。你们看看，台风后满地都是丁螺啊！你看这种有肉的都是丁螺。这个25块钱一碟啊！对啊，这里很多碟的哦。对啊，少一碟的话要25块钱。哦，这里啊，这里都有一碟，一个一个的挖，就像山上捡蘑菇那样，是啊，太过瘾了。台风一过，什么都冲上来了，真的是靠山吃山，靠海吃海呀、都是有肉的丁螺，太过瘾了啊！我拿那个麻袋过来了，一下子一桶了，来3个台风了都还没吃完，这个台风又来了，只能用麻袋装，这个桶根本装不完，继续找。看我这后面这一大片都是丁螺，根本捡不完啊，都是个个都是带肉的。你看这个肉啊，哇，你看全部都是肉，发财了，发财了，就像给地平挑黑头一样，一挑一个准啊，好过瘾啊！这些阿姨都过来捡了，我刚刚来就捡了这么多了，刚来不到半个小时。半个小时。快点捡，阿姨。你刚刚下来我就下来了。对啊，都是摆的整整齐齐的，你看，这里还有一个毛螺，好多。上次的捡都还没吃完，这次又来了。丁螺都是一坨一坨的，一捡就是一大片。台风天都不用买菜了，是吗？过瘾吗？每次到台风天真的很过瘾哦，不知道多少钱哦，在宵夜档哦卖哦。哇，一下子就满了，捡不完。在螺堆里面捡螺，都是有肉的，你看，这肉都是冒在外面的，好多直接插在那里，就像我插上去的一样。是啊，哇，两只手都捡不过来了。他每次打台风都不知道捡多少。对啊，这么多了。那目标杠满这一麻袋。台风一吹啥都有，你看丁螺、花甲王也有，这里它都是。这花甲王是最好吃的。太多了。带了一群深圳的粉丝过来，个个都是爆桶啊！你看，都是这边都是螺，今晚爆桶了。哦，根本吃不完，根本吃不完啊，根本捡不完啊，满满海海都是丁螺。我们挑大的捡，个个都是满满带肉的，你看，哇，太多了，根本捡不赢啊！你看这一桶都要快满了，我拿去麻袋那里倒了，抓到差不多了，回去了，够吃就行。你看里面都是带膏的，好肥啊！就是这个味道。来，开吃，个个都是有膏的，吸一下。哇，好吃，不要钱的螺就是好吃，根本吃不完。是啊，这个螺肉质很紧实的。那小月蛋的话，一盘的好大几十啊！你看我们这种免费吃，刮台风就是好。哇，都是肉。这个螺是公的吧？这螺是空的，不是公的，这螺还帮公母吗？好呀。